小江给您看一下挖掘机破碎斗的半成品车间。那个是筛分斗的半成品，这个是破碎斗的。用的钢板都是用耐磨400的钢板，结实，全部都是可以支持来检测，看到没有？而且厚，特别厚，这种钢板厚度，看到没？这是整机。颚板的出料口可以调节，然后进料口也可以调节，进料口尺寸可以调节，看到没有？更结实。它破碎的石头的时候动力更强，因为我们用的那个亚马达跟偏心轴都是进口的，特别结实。